从这天起，米可再也没有上过课，他整日把自己埋在床头，不吃不喝。面对宿管的安慰，他仍然不闻不问。直到这天，唐老师担心米可，便来到房间里面找他。就算米可听到脚步声，提前躲到了床底，唐老师还是一眼便发现了他。可他并没有拆穿米可，而是坐在他的跟前，把一份礼物给了他。这是被校长没收的录音机。唐老师知道米可对声音有着异乎常人的天赋，而这个残缺的少年也正用他仅有的天赋对抗着命运的不公。他唯一能做的就是帮米可拿回录音机。米可紧紧地抓住录音机，仿佛是在抓住自己生命中唯一存在的微光。唐老师让他学习写字板，因为只有这样，米可才能读懂别人的字，也多出了一份和外界的沟通方式。米可答应了。从今以后，唐老师的每一堂课他从未缺席。